到超市里来买药了。看今天孩子没有上学，请病假了。加拿大这边从9月份一开学嘛，学校里就是咳嗽一波又一波的，就没有停过。这应该是第3波还是第4波了，而且一波比一波症状要强。看这个咳嗽药水，小孩的就是很多的，就是它主要呢就是缓解鼻子的这个症状，还有呢就是帮助排痰的。这里那么多品种啊，它其实就是这2个缓解的症状。那症状更严重呢，就要去看医生了。在加拿大这里嘛，就是不是很严重呢，就尽量不去看医生。而且现在医院里呢，或者是诊所里，是蛮多都是咳嗽生病的人，去了容易交叉感染。这边呢，就是成人的咳嗽药水，像今年就货源很充足啊，都摆得满满当当的。去年啊，像这种咳嗽药水货架上啊都是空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杰杰。最近呢，确实是蛮多人生病的，今年就特别严重。那这2天呢，就有国内的朋友问我啊，我们这里情况怎么样？因为在国内呢，有好多小朋友就是去住院啊、挂水啊。我朋友的小孩呢，也是生病了好几次了。那加拿大医院里什么情况呢？我倒还真不知道，因为我也没有去医院。这里医院呢，就是门诊啊、急诊。门诊的话呢，就是专家。但是这种专家的话呢，专科医生啊，不是专家，是专科医生。这个都是要家庭医生啊，就是这种普通的医生转诊的。然后呢，就是急诊。急诊呢，是一般人就绝对不会考虑去的，因为这等待时间啊，就是无限长。加拿大这里看病呢是这样啊，这个医疗体系呢和国内啊是蛮不一样的。这里看病就是如果小毛病啊，咳嗽、感冒或者有点发烧，你就自己能忍就自己忍，买一点就是非处方药吃一吃。那如果吃了这个自己买的药还不见好，还越来越严重啊，那这个时候呢是可以考虑去看医生的。那看医生呢也不是就是直接去急诊啊，只有什么情况去急诊啊，就是什么呼吸不畅啊、呼吸急促，然后心脏不舒服，或者是突然昏过去、失去意识，突然昏过去，或者是就是砍到手脚、砍到哪里出血需要缝针这种外科的，那是去急诊。普通的话呢，我觉得就是去那种 walk-in clinic， 或者是就是找家庭医生去看。但是有的时候生病嘛，就是很不舒服，很着急看医生哦。就是有几次我半夜里醒过来，就是很不舒服，咳嗽特别严重，就是很严重的影响到睡眠。有几次我就是想冲到那个急诊室去，然后我就先上网查一下这个 emergency 这个急诊室啊要等多少时间。当时我记得我是在爱德华王子岛还是在这里啊，我记不清了。我查了一下，就网上呢有那个急诊室的实时的等待时间的8个小时。哇，一看我马上就打消了这个念头。其实呢，这个急诊呢也不是说所有人都要等7、8个小时那么久，就是病情就是医生觉得不危及生命的，那你就等。那种特别紧急的人啊，进来就有的看的。我记得我有一个以前在岛上认识一个老师啊，他说他们家谁谁谁反正是晕过去了，是中风啊，反正就失去意识那种。去了急诊之后呢，10分钟就看到医生了。虽然如果刚从国内来的朋友呢，肯定是不习惯这种方式呢，但是就是它呢也是有它的合理的地方。就是紧急的人，就是危及生命的人呢先看，那不急的人呢就等一等。
那当然也有不好的地方啊，那就是有的时候等的时间啊实在是太长了。我记得我家先生啊，他在那个岛上的时候啊，在爱德华王子岛的时候呢，他就有一阵子胃不舒服，然后呢，他就去看了 Walk-in 的 clinic 的医生。因为岛上呢就是资源比较紧张，所以啊，我们就一直没有排到那个家庭医生。我咳嗽还没有好，所以就是说着说着喉咙就会哑掉。然后他那个医生呢，他这个 Walk-in clinic 的医生呢，就是给他配一种就是治胃病的药，然后要连吃3个月。然后呢，他是去了4次，就是这个药啊，他是连续吃了1年也没有好。然后1年之后，他再看医生啊，他就忍不住了，他就跟医生絮絮叨叨就说，这个药呢就是吃了很久，已经是1年多了，就是一直没有好。然后医生就是给他就是去安排了胃镜和 B 超，然后胃镜呢大概等了3、4个月，B 超啊竟然等了1年。所以网上有吐槽加拿大医疗的人呢也蛮多的，说小病呢是靠自我诊断。有点道理。去药房自己买药，自己看着办买什么药，对吧？然后大病的话呢，要自我了断。哎，大病的话呢，就是你什么时候看到医生啊，真的是要看运气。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